晚上的话，Meta 发布了开源的 AI 代码编程工具，它就对标的是 GitHub 的 Copilot，它为自动化编程的 Agent 提供了新的内核。我们这里的话就今天来聊一下关于 CodeLlama 的一些情况。我们从3个方面来聊它。第一个的话是它的介绍，第二个方面的话带来哪些影响，第三个方面的话如何来安装部署。我们首先来看第一个方面，就是关于它的一个介绍。关于介绍这里的话，就是说它的话这次发布了3个版本啊，一个的话是基础，有3个，首先是3个尺寸，同时的话又有3个型号，3个尺寸分别是7B、13B 和34B。然后3个型号分别是这个基础代码模型，就 CodeLlama 的基础模型，以及这个专门针对 Python 的，在基础模型基础上又做了一次训练的这个针对 Python 的这个 CodeLlama Model。Python Model， 然后还有一个的话是做的是针对自然语言指令微调的一个 CodeLlama Instructor Model。所以我们在用的过程中，如果说是 Python 的场景，我们就可以用这个CodeLlama Python 这个会比较好一点啊。如果说我们适用于这种代码填充的话，可能用这个 CodeLlama 会比较好一点。如果你是要用它来用自然语言让它生成一个就是对应的代码的话，可能用 CodeLlama Instructor 会好一点。所以大家在选的时候有按照我刚才前面说的来做一个参考。OK， 我们的话就这些细节我就不看了，我重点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最底下的这个对比。从这个对比里面，我们能看到它分了几个，用 Human、Eval 还有这个 MBPP 还有这个 MH 这个然后这3个类型的话来做这个对应的一个评估。从评估结果来看，就是说 GPT-4 是67分，然后的话 Llama 的 CodeLlama Python 这个的话53.7分，基本上可以达到53分的，它是远高于其他的 model 的。那么的话，就是说它的这个表现里面应该仅次于这个 GPT-4。那这对于整个的我们未来如果说用它来做代码生成的话，是非常非常棒的在我看来。然后还有一个话就是说，在跟这个另外一列就是在这个 MBPP 这里的话，它是最高的它这个评测是最高的。然后再有这个 Amati 这个 Human 这里的话，它的评测也是最高的。它其实就是说，对于我们日常在做代码填充里面来说的话，在开源的所有的这些个开源就编码类的大模型里面，它的表现是基本上是最好的，可以说是天花板吧，应该比国内的大多数，包括国内大众模型，我觉得基本上是秒杀的。所以的话，我们如果说你是做编程方向或者一些个特定的一些小工具的这种生成式，比如说你要实现那个 GPT-4 的那个Code Interpreter 的话，那么我觉得你用这个是非常好的，就是用这个 CodeLlama 作为底座来应用你的场景是非常非常好的。OK， 所以的话，我们今天就是关于它的介绍的话，简单的说一下它这次它的一个介绍，它的一个处在行业里面 model 里面的地位，它在开源里面是最好的。然后它在这个闭源里面，如果从国内国外来看的话，在闭源里面是目前来说是仅次于，在我看来它是仅次于那个就是 GPT-4。然后跟那个 GitHub 的 Copilot 我没有评测过但是就是说我觉得应该是不相上下的。然后对于国内来说，基本上是秒杀的这个就不用说好吧 ？OK， 所以大家未来在选择在做这个，比如说你如果说你要做一个就是自动编码的一个 agent 代理的话，那你这个时候就有的选了。底座的话，就基本上就可以说就选这个 CodeLlama 就可以了你也可以基于它上面做一些微调。比如说你是一些其他领域的，比如说你说我是这个有自己的一个特殊很小众的一个编程语言，我记得我以前客户说是他有个很小众的编程语言，他想做一个就是那个小众编程语言的一个大模型，那你就现在就可以完全基于 CodeLlama 来做这个微调了。所以这个是很方便的一个，这次它的发布之后，对于很多编码领域是很大的一个促进。后面可能会有大量的针对 Java 的、针对这个 Python 的、针对这个 PHP 的各个方面的可能微调版本都会出来可能甚至针对一些低代码领域也会产生一些影响。OK， 这是关于它的介绍。第二个方面的话，我们来说一下它的一个影响。这个影响的话，我觉得从2个方面来说。第一个方面就是说，它基本上可以快速帮我们实现。比如说，我们要实现一个 GPT-4 的那个 Copilot， 就是 Code Interpreter 的功能。我们都知道 GPT-4 的话，前段时间发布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功能，叫 Code Interpreter，Code Interpreter 这个功能。如果说我们要实现它的话，那其实以它为底座，再增加一个前端的一个代码解释器，那基本上你就是一个本地化的这个 GPT-4 这个功能这个很强大的。
所以我认为这个也是非常方便，就是说你可以在浏览器里面直接就可以，比如你给它一个指令，帮我生成一个帮我针对一个图片来做一个对应转化成尺寸做个转化啦，比如说帮我把一个就是视频文件做一下处理了。那么应用场景的话，我直接就可以用这个 Llama 基于 Llama Code Llama 这个底座的话来实现这些各种各样的小工具。就直接在浏览器里面就实现了。说白了，它的流程这样的，就是你，比如说你用这个格式给它发一个图片啊，然后给它说你帮我把图片尺寸改一下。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底座的 Code Llama 它就会自己去寻找这个对应的这个能处理图片尺寸的自然语言的这个代码，把代码生成之后，然后前端再有个代码解释器一解释 ，OK 就出现了。数据分析场景也是一样的，比如说有很多公司有数据分析场景，那么的话，你直接把这个丢进来，数据表格丢进来，然后或者说 Circle 的话，把它配置好丢进来，然后再输入一个你的要求，让它自动寻找对应的代码，然后帮你处理数据，所以它会越来越方便。所以我认为这一次的话，这个 Meta AI 的一个它的这个 Code Llama 的发布的话，对于像这类场景，就 Code Interpreter 这类场景的话，有很大的影响。这是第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对于 Agent， 我们都知道。现在市面上近期很火的一个项目，就是很早以前，我们1个月前介绍那个叫 Meta GPT 啊 Meta GPT， 然后近期的话当然还有那个 Devil OPS 这些项目，他们都是自动化的，相当于把软件公司的 SOP 构成之后，然后来自动化的去做一些个代码库的生成。那么这次当 Code Interpreter 出现之后，完全可以去基于 Code Interpreter 的话去做一些个，就是我之前做一些这个代码的 Code 就是 Auto Code Interpreter 啊，就是 Agent， 就 Auto Code Agent 啊，我这里的话给它起个名字叫 这个 CJ 啊，就是说属于自动化编码的一个代理。那么的话，基于它，我相信后面会整个进入一个新的繁荣，因为很多人以前没有 GPT-4的这个 API， 那么这次它发布之后的话，我相信 Code Interpreter 出现之后，应该很多人会感受到这里面的就是相当于自动化编码给大家带来的冲击。OK， 我觉得这两个影响主要是两个方面。我们最后来介绍一下这个安装。那么怎么安装呢？首先第一步的话就是说你要把这个代码要下下来，把这个下下来。然后第二步的话就是说。下架之后的话，需要运行这个运行一个这个 bash 当 sh， 然后因为我这里的话我已经运行过了，我给大家看一眼，我这里因为已经运行过了，这是我自己写的一个笔记啊，然后如果有兴趣的话，你要需要的话，下面可以找我要，好吧？OK， 我给大家简单演示一下啊，在开始之前，首先第一步要把这个下下来，但是的话你在开始之前要做一个动作，你需要到这里干嘛呢？你需要到这个页面的话，去申请 license， 就填写你个人信息，可以申请出 license。怎么申请呢？在这个地方，我们看一下，你申请完之后，估计在隔个大概几个小时吧，官方就会给你发个邮件，就是发个邮件发给你之后的话，然后这个链接是非常重，我们要用到这个链接哦，这个链接是下载 Model 的链接，而且是24小时有效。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当你收到这个邮件之后，才能进行后面的操作。如果没有收到邮件，是不能进行这个操作的。我们进入下一步，好吧？下一步的话，第一步的话，我把这个代码库下下来；第二步的话，我要转到这个目录啊，这转不转都没关系啊。或者你用这个绝对路径，我下面用绝对路径。然后这个时候的话，我就可以相当于运行下载。这个时候是干嘛的呢？它是下载这个 code 啊，下载这个7B 的这个 model 的。怎么下载呢？它这里需要让你填写邮件的 URL。这个时候就是要把这个链接啊，把这个链接要给它填上。我们把这个链接复制一下啊，复制一下 ，OK， 复制了。然后我们打回车，回车完之后，它这个时候会问你要下载所有的7B、13B、34B， 还是这3个型号的3个参数，你是都要下载这9个都要下载呢，还是下载其中一个？我们这里的话，比如说我们就举个，我们就因为我之前下载了这个7B 啊，那么如果说你要下载7B，你就写个7B 就好了。如果你要下载其他的啊，因为我比如说我下载一个7B，举个例子啊，比如说我不好意思啊，我打错了啊，因为我这个已经下载好了，我就不下载了啊，因为下载需要时间的。就是说你如果说下载这个7B 的话，你在那块直接写个7B 就好了，让它开始下载。当然这个也得下载啊。为什么要用谷歌的这个 Colab 呢？因为我用我自己本地的话，我看一下那个下载时间等待时间太长了，谷歌这个下载速度很快，所以我就直接用它了。OK， 因为这块的话就是说也是很方便，因为它这个速度也是很快的啊。在这个过程中的话，比如你下来之后的话，就会在边上的目录会有这个，比如说我之前下载的这个7B Python 和这个7B 这2个我都有下载啊，所以的话就是说它这个很快就给我你看这边就展示出来了，对吧
然后这个如果说你下载完 CodeLlama 这个代码文件之后，在这块就会显示。然后的话，我们一会这个完了之后，我们就要运行什么？运行这个安装，就是 pip install 这个安装。安装完之后的话，就是说你要运行这个了。然后这个的话，我这里要给大家强调一下，这里的话要做一个配置，要把这个就是路径的话做一下配置。这个其实后面跟着这几个参数对应的参数，比如说这个传递的是这个7B 的这个 model 的一个参数传入，然后这个有个 tokenize 的这个就是路径，就是属于比如说你7B 的话，你要把这个 tokenize 这个就是这个东西，这个文件的话，这个参数的话要传进去，然后底下还有这个最大的这个什么生成啊这些东西的一个参数配置然后如果配置完之后，我们后面就可以运行它了。然后这块的话，可能这个运行应该很快就差不多了然后这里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是我们要做的那个，就是它这里提供了一个简单例子，就是关于文本生成这块的一个简单例子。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文本生成这个简单例子里面，就是说它这相当给了一段提示词，然后针对这个提示词来做填充。然后填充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的话，就是说，它就是做一个什么初始化 instruction， 然后还有一个 bash， 然后这个话这里的话就是说，要这个下载这个 Llama 接口和安装这个什么响应，做一个本地的 pip install 等等等等，我就不细看了，我们一会儿运行一下就能看到这个大概一个什么情况反正这是一个填充的一个例子，你也可以基于这个代码再改。OK， 这个运行完了，对吧？运行完了，然后我们进入下一步，我们直接进入这步。这个的话我就把它删掉，我就不那个，因为我用的都绝对漏径所以说用不到它，好吧？然后这个运行完之后的话，然后我们直接运行这个。运行这个的话，这个时候切记一定要把你的那个什么，这个要切换成 A100要切换成本，因为它这里要用 GPU 的否则的话你这个是不够的。我看了一下7B 的话，它得用将近13G 的一个 GPU就是我这里大概我们看一下它这个一会儿是这个上去了这个 GPU 上去了你看它最少14G 需要用14G 的，也就是说你要跑它的话，7B 最少有14G 以上的一个显存否则跑不起来OK， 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填充，上面是这个填充的文本，上面是这个，比如这里是提示词这里提示词说是 class 什么然后这里都是填充变量给它留出来的，然后底下我们可以看到它自己填充好了，对吧？然后就相当于可以直接给你做代码的一个填充，然后底下这里这个也是一样的做填充了然后这块又是一个新的，然后这块有一个描述然后底下的话又开始什么什么123等等然后底下的话这个也是，这个就给你做这个对应的一个就是填充的一个文本做填充了，因为我们这块都是空出来的，对吧？这个东西都是空出来，所以它自己会分析，然后帮你把这里填充上所以这个的话是很有价值的一个东西，这是最简单的一种方式。你看上面这种的话，比如他说下载这个 Llama 接口和干嘛干嘛，这是一个文本类的。然后这个时候的话就是用这个格式嘛，它用这个格式输出，然后的话这个时候的话就是有一个目标，然后这个时候它就会给你生成对应的一些个就是指令这个指令就有了。那么这个的话非常方便，如果说我们把它用在 agent 里面，是不是很方便对吧？你把这个代码，比如说这个地方的话 prompt 这个提示词这里，你用在 agent 里多次调用这个相当于做一个提示词模板，然后在什么地方做填充，可以给它设多个角色，比如我们昨天介绍那个就是提示词生成一个多个角色，比如说产品经理一个角色，然后那个什么其他的编程的一个角色，还有这个其他的一个角色，然后各个角色在一个里面，然后这样的话就能完成一个很大的一个代码工程比如说我要让它做个 APP， 它是不是就可以搞定了？对吧？然后所以这个对于未来 agent 的实现也是非常有裨益的。一个是我认为它的场景有两个，一个的话就是实现 code interpretation 这样的场景，比如说做什么音频转化，做这个视频转化做这个具体的这个什么一些个文件处理等等，这些都是很方便的。然后同时还有数据分析这个也是非常方便的。比如说你扔个表格进去，让它干嘛干嘛，它就帮你搞定了，对吧？然后这个最后的话，这个第二个方面就是我们构建这种自动编程的这种代码工程的这种 agent 代理，来替代一些软件外包啦、简单的软件开发，还是比较有利的。所以这一次的 Code Interpreter 的Code Llama 的一个发布，对于整个行业来说，我认为是非常非常有帮助的。好，希望今天的内容对大家有所帮助如果您需要这个笔记的话，回头可以这个就是私聊我。好，我们今天介绍就到这里，谢谢大家。